我们校区是宠物科技学院，全部是与宠物相关的专业，平时上课也是与宠物相关的课程，所以我们有些同学也会带自己的宠物去学校。学校有专门的狗房，我们带的狗狗也都是放在狗房里，平常都是自己在操场遛狗，放假就可以自己带回家。我们学院的同学老师都是很热爱小动物的，经常在学校也是随处可见猫猫狗狗。